我们邀请我们杨长镇杨副主委哈，我们这位掌声欢迎的杨副主委哈。好，熊腿感恩鼓励 Kiki， 欢迎杨副主委，谢谢您对我们的支持跟鼓励。两位主持人哈，副主委好，台上刚刚表现非常精彩的各位同学哈，我们大家长哈，你杨阿老朋友哈，师长，主委哈。韩国安利客家文化发展中心副主任，啊，采访安多的朋友啊，还有安利沙岗区的区长哈，所有好朋友乡亲师太哈，大家安大家好，好，副主委好。啊，头下师长又讲到那个十二台节庆哈，有两方啊哈，都台中了哈，那对于学位费来讲哈。中央学位压力非常大啦，哈，啊，因为大家认识做人为家个称呼啦，哈，真钱人当多，哈，所以学位费当然审查哈，压力非常的大。但是呢，压力非常大当中哈，哎，你实在都感觉，第一，客家办的文化来讲哈，哎，你懂事确实真丰富啦，哈，所以呢，你新年办节无。无联姻，马个联姻咯哈，一天都联姻嘛哈。那个呢，鲁班先师啊，师长也讲到，特别你那边开发啦，就做木工的人啦，哈，所以传下来的精神文化嘛个，就是对职人哈、达人哈，各种尊重啊，各种吃准，各种精神啊。你还要去台湾，你还推动自创业吧，非常重要精神。啊，技职教育要重建起来哈，其实背后需要有一个价值观了哈，所以我想师长那种诶主张非常有先进的观念，是吧？一方面来你过去的劳力士啊来出来，一方面来结合台湾啊将来行啊路，我想其实你还对人哋客家文化的提升，所以我想有像师长按用心讲。对于你客家文化的了解，又放在一个现代发展当中结合起来哈，我想了十二台节庆当中的唯一一个思考，啊，向将来发展的思考，啊，我想伊拉非常感谢师长对你客家地区的关心哈，头下师长又讲到讲感谢学位费哈，啊，不给多经费，给多经费啦，实在讲学位本来就要做客家师，啊，台中市有按三班的师长，按用心的师长。哎，你当然要来配合啦，哈！所以我想，哎，感谢台中市呢，啊，都头前行，啊，本哎你客家 VNV 后面好停停来，哈，让大家共同来答辩。哎，你只经验讲，大家就第一九年以后，对下转台，哈，哎，重新要来学习来非常困难。这是接嘞，九年的重建条例讲，假使讲以前有生因为。两个古迹呢就原样重建了，可惜哈，我们最后的程序没有走完，啊，九二一之前没有列入古迹啦，啊，这时间两个雄壮啊哈，哎，刚刚啊到处走哈，中央大厦铺飞差不多都行透了哈，没人接手啊，没人接手，一来到客委会哈，这时候叶主委哈，叶秋兰主委非常的有心。他说了两个对客家地方文化很重要的一张历史，虽然他没列为古迹，但是本来他就已经是古迹了，所以他重建起来。我认为九二一啊，我们对九二一有很多的怀念，但是我们土牛的刘家祠房从九二一的废墟里面重新站起来，你就是你客家人救你也的精神了，你就是你客家人行过苦难重新起起来的精神，你也点吼，安尼老，安尼留福，安尼土上的乡亲，老规只山上的乡亲来表达人的敬意，因为你也到了种个精神，在苦难当中重新起起来的精神哈，你也点呢，迄规只个台湾的慈善哈，也安尼台湾客家人对安尼自家文化继续行下去，真重要的精神的力量。所以我要代表客委会来感谢你所有的乡亲、所有的师太哈，也感谢台中市政府哈，你市长对你客家很多的照顾哈，什么罗赖感谢哦，罗赖感谢副主委。